则将介绍东元太阳能专用直流突波保护器 TSP40。太阳能直流突波保护器可用于太阳能发电系统的电池组件与逆变器的直流电，适用于直流电压 DC1220V、太阳能发电系统设备进行直流侧的雷击保护。接下来以 TSP40-3D12X 来做介绍，其产品特色为模组化设计，具三级可插拔模组，安装维护方便，另附故障警报辅助接点。产品设有状态指示标记故障显示窗，显示绿色为正常状态，显示红色为故障状态，具欧盟 CE 第三方认证。应用场所在于容易落雷的区域，太阳能光电板，远处台电高压铁塔或周遭设备感雷产生突波，进而损坏到后端的设备，这时就必须安装突波保护器作为保护措施。此型号框架容量为 40AF， 级数为 3P 附补助接点，最大持续工作电压为 1200V， 标称放电电流为 20kA， 最大放电电流为 40kA， 电压保持水平 4.2kV， 补接点容量交流为 250V0.5A，直流为 250V0.1A， 75V0.5A， 外形尺寸为宽 52.5 高 98 深 67.5mm。 以上产品资讯分享均来自东元行路，下方资讯栏将附有行路连结，购买前可与销售人员做确认。